始祖鸟的斜挎包，然后这款包包的话是差不多我在6月份的时候相中的一个款，但是由于一个品牌的一个特殊性，所以说这边的话我就是没有公布太多的一个就是工厂图，然后也是秘密研发了差不多有3到4个月的时间，然后直到现在的话才出货。然后接下来的话我给大家讲一下就是这款包的一个做工细节，然后左边的话是正品，右边的话是我的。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就是包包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设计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正品用的一个这个材质的话，它是属于一个尼龙的一个材质，然后它是相当于是做了一个防水的一个设计。然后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一个包的一个内里部分。然后我们先以正品的一个为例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就是整个包包的一个容量大小。然后整个包包的话，它是分为就是4个口袋，分别是就是里面的一个口袋，然后还有中间一个拉链的一个口袋，还有这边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口袋。然后另外的话也是外面带一个拉链的一个口袋。然后4个口袋的话，相对来说就是中间这2块的话，相对容量的话会大一些。然后就是建议的话就是后边部分的话可以放一些书籍，然后前面的话大家可以就是放一台就是差不多能放得下就是14寸的一个笔记本电脑，然后大学生的话，反正就是说书籍的话就放在后面，所以说整个包包的一个就是设计的话，相对来说也是比较人性化，也是比较贴近于就是大家的一个生活需要。然后整个包包的话，反正说也可以就是斜挎，也可以手提，因为它这边的话还做了一个手提环，所以说这边的话大家也可以就是做到一个手提。然后另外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整个包包的话，它这边的话还做了一个三角带的一个设计。然后这个三角带的话，反正就是说大家可以后续可以参考一下这个穿搭图，它就是可以就是搭衬在另外一只手这边，就是穿在这边。然后大家就是如果觉得有点多余的话，也这个肩带的话也是可以拆卸的。就是这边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这边的话可以自己就是通过一个拉伸的一个形式，然后把这个肩带给它拆掉。然后另外的话，这边的话也是同样可以拆掉的。就是如果大家觉得就是多余的话，就是可以拆掉，然后直接做就是斜挎包来背。然后这个斜挎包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边的话也是做了一个日字扣的一个设计，所以说整个包包的话，它的肩带的话也是可以调节的，就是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身材比例等等，就是做一些简单的调整，然后背起来的话也是比较好看一些。然后刚才忘记提到一点，就是这边就是包包的一个前半部分的话，它是做了一个就是包前盖扣，然后这个包前盖扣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整个包包的话，它是一个它怎么固定一个就是一个方式，它是采用这边，比如说我这边的话是采用一个按压，然后再向下压的情况下，然后它才能把这个就是扣子给锁紧。然后所以说这个扣子的话，怎么说呢？我个人感觉就是虽然是比较麻烦，但是它这边的话，就是如果采用网上改装的一个方式，如果去修改的话，感觉又失去了原来的一个味道。所以说大家就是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需求，然后看一下，就是根据自己的一个喜好，然后看一下是否需要更改一下，就是改装一下这个包前盖扣。然后刚才是提到就是包前盖扣的一个改装的一个问题，然后很多人会在网上说把这个包前盖扣的话改成一个磁吸式，那么改成磁吸式的话相对来说是比较方便一点，但是我感觉是失去了一个原来的一个味道，当然这是我个人的一个看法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个喜好，然后再决定是否需要更换这个包前盖扣。然后因为它这个包前盖扣呢，它是具有一个 logo 所在，所以说这边的话也是一小个设计点吧。所以说这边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反正就是说，就是留着它原来的一个这个扣子。然后另外后背的话，它这边的话也是有一个三角带的一个设计。然后但是这个三角带的话是我个人感觉是看点是不多。然后大家可以把这个三角带的话是去做一些改装，然后这个我觉得是 OK 的。然后这个东西反正就说因人而异吧，因为这个东西比如说你拆掉这个三角带的话，比如说在坐地铁或者坐飞机的时候。过安检的话肯定会方便很多。然后具体的一个改装视频的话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网络上的。然后这边的话我就不多做介绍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说的话到时候就说多了，视频的话就拉得很长，到时候这边链接的话也是不允许的。所以说这边的话就是大家自己去网上搜，然后有特别多。然后这边反正就强调一点，就是这个改装的话基本上是属于一个无损的一个改装，就是大家在拆包的时候要慢一点，然后也是需要一点点的一个技巧，反正就是说大家就是慢慢去操作，基本上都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。就是尤其是前边的一个包盖扣，这边的话它是做了一个就是螺丝的一个设计，然后这边的话反正就是大家慢慢去拆解就没有问题了。然后这个是正品的一个做工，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这边的一个做工，然后这边的话同样是采用一个包前盖扣的一个设计，包括里面的一个容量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真车走线的话都是遵循正品的一个标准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是它这边的话也是做了一个分印的一个设计，然后里面的话同样也是4个口袋。
大家可以看得很明显。然后这边的话有一个大口袋，大口袋的话大家可以放置电脑什么的一个物品都是没有问题。然后后面的话也是同样放置书籍，然后包括这个材质的话也是用尼龙的一个材质，所以说整个包包的一个就是一个美观程度，包括一个质感的话都是和正品是一致。然后这个反正就是说大家可以到手后自行感受。整个包包的话，反正就是说总体的一个做工基本上可以达到就是97分、98分。然后其他的话细节点也没有什么，大家可以再看一下就是详细链接。然后刚才讲到的，你们应该有看到说，这个包其实拉链有用到好多个，可以看到就这个，然后上面这个上面总的开孔，然后还有后面的这个到时候等会我会一起讲后面这一条拉链。像他们这个拉链，这个包的拉链，所有拉链都用的是正品的 YKK 压胶拉链，反正像这种的都是防水的，它流水从这边这样子滴下来，它是不会流到袋子里面的。然后 YKK 拉链的对比啊，最右边的是原版，然后中间是我的，最左边的是市面的。看一下它这个钢印记其实是不同的，市面的就这个拉链会有点，比如说有点反光的那种，它的镀膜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接着讲刚才的面料，面料还有很多，这个是背面，再翻过来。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背面，然后这个海绵嘛，这个海绵也是一种面料，反正也是需要定制，然后内里有冲棉的那种。然后看一下这边啊，下面的这一块其实也是防水啊。整个包其实除了海绵会渗透水进去，其他地方用的面料都是防水的。左边原版，然后这个我的，然后看一下市面啊，这个是市面的，这三者面料很明显看出来这个不一样啊。背面还有个地方啊，就是说这边的刺绣车针嘛，这边的车针啊，就是说这边是原版，这个是原版，然后这个是我的，然后看一下这边，这就是手提的那种缝合下去，缝到这里面嘛。然后看一下市面啊，市面是这样子的，这个就如果提在手上，其实背面很容易看到，被人看到。然后一点是这个，还有一个一起讲就是说，拉链上面的这一根，你看一下市面是这样子的，这个这么长，然后看一下我的这样子。原版也是这样子，短到没有像市面那么长。然后再讲一个比较明显的地方，原版我的，然后市面的，很明显看出哪个地方不一样，就是这两个口子。这个扣子实际是要扣在里面的啊，然后这边是有个这种的，反正贴在这边的，然后市面是这样子的扣子，然后下面的贴起来，然后看一下啊，先看一下正品，看一下啊，扣子是要跟这个叫反正就是纽扣带，就这个叫什么来着？我忽然讲不出来，反正就是这个啊。然后它扣子是要跟这个合在一起，然后最后这样子摁下去，然后再封起来，然后盖住放在里面的。然后这个是我的啊。也是一样，像一只手不好弄，那也是一样啊，而不是像市面的这么大一块的，它放在外面。我不知道是它没塞进去，还是说故意设计成这样，故意弄成这样。反正市面这样子提在手上，就是一眼就不对了，这一点就比较明显。